黄渤应该算是家喻户晓的一位明星了，对于他大家一定是非常的熟悉，他拍的戏实在是太好看了，所以比较让人记忆犹新。如果找他拍电影的话，那绝对是电影票房的一个保障，毕竟人家可是一位影帝，虽然说颜值不够，但是可以那才华和演技来凑啊，人家走的是一个实力派，相信前段时间他导演的一出好戏就能看出来他的实力如何。而黄渤能走到如今一线明星地位吗，也是非常的不容易，而且在刚出道的时候还遇到了一件打击他自尊心的事情，即使是现在他还记得这件事，对于黄渤来说是一件比较心酸的事情，不过也有可能是黄渤前进的一小部分动力吧。有一次黄渤被邀请参加鲁豫有约的时候，黄渤才把这件心底的事情说了出来。原来那天有两场戏，在拍完一场戏后有些许的空闲时间，他想去附近手机店里去买一个手机，去的时候连拍戏的服装都没有脱就跑去了，结果到那里后柜台的人看到他后就散开了。不过黄渤并没有在意这些，在柜台手机的位置看到一款还不错的手机，只不过没有标价，于是黄渤就问店员这个手机是多少钱啊，看着还不错，没想到店人直接翻了一个白眼，语气很不耐烦地说，很贵，你买不起。可即使店员这样冷嘲热讽看不起他，但是黄渤却没有以其人之身还治其人之道，而是非常礼貌性的对店员笑了一下，点头就离开了，并没有做出什么过激的反应。我相信如果换成了其他人的话，绝对会忍不了，要么拿钱砸他买最贵的，要么就是拿出钱让他开开然后去别家店买手机，也要赌这口气。但是黄渤却没有这么做，即使店员对他很不礼貌，但他还是依旧是微笑着和店人说再见。即使是现在的黄渤成名了，有钱了，但是他从来没有炫耀过，而是默默无闻的去做慈善，丝毫没有一点明星的架子，给人一种很亲切的感觉。现在想想真的很佩服黄渤的容忍大度，不然那位店员被当场打脸的话，想必心里也不好受吧。现在的黄渤已经红遍全国，如果让那位店员再次碰见黄渤的话，我真不知道那位店员会是什么样的心情。其实这个现象在社会中是一个很普遍的一个现象，如果每个人都能多一份理解和善待，想必这个世界更美好吧。对此，如果当时是你被人这样看不起的话，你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和做法呢？可以在下方留言互动哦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。